你说你不知道我是忙活什么呢？嗨，无所谓，无所谓。有人说我是专打那些鸡毛蒜皮的小官司，是没劲又没味，还说我是别别扭扭，假不假事，见钱往后退，到头来要车没车，要房没房，两手空空，一辈子去忙，没人知道我是谁，无所谓，这些都真的无所谓。我的日子过得还挺美，我就见不得和那些大爷大妈，街坊四邻遇到了男生，哭天抹泪找上门来，我等等该帮的不帮，该管的不管，人心往外推，我是更见不得坏人横行逍遥法外，花言巧语还要把人拉下水，我脱上几层皮，我撕上几回，我握着的铁正是法网恢恢，管教的插翅难飞，无所谓呀无所谓，无所谓，你知道我是谁，无所谓呀无所谓，我的日子过得还挺美，无所谓呀无所谓，无所谓，你知道我是谁，无所谓本来约了别人的，一听说你请我，我把他们都推了。你是不是要谢谢我呀？当然是谢你了，不过最主要的想跟你说一声对不起。我救你出来，你不会对不起我是不是？按说是，可是我接了人的官司，拿人钱财与人消灾，我想提前跟你打个招呼，别到时候你再误会我。我找吴景国的时候，我第一句话就跟他说，这个官司要是输了，我只能跳楼。你不是想逼我跳楼吧？怎么会呢？哎呀，你看你现在场场胜诉，该赢的赢了，不该赢的你也赢了。我没有不该赢的。周总，这件事上居民也好，国家也好，确实吃了大亏。我答应人家的事儿，我要是不帮着人家，这不是害大伙吗？那，你害我就没关系，是不是？我不是害你，这个案子你确实有问题，我不能为了还你一个人情就出卖大伙的利益啊。那我的利益呢？你说我一个女的去拦四个绑匪，我要是万一被他们抓着了，他们会对我怎么样？你想过没有？这我都明白，你当时确实挺英勇。你要真明白的话，你就不会拿一个对不起来打发我。我没打发你。这事儿我考虑好长时间了，我觉得我宁可对不起你一个人，也不能对不起大家。你知道农夫和蛇的故事吗？我不想做那个农夫，我也劝你别做那条蛇。我怎么成蛇了？要不我跳？周总。散步呢？怎么样？谈得好吗？反正说的他够呛。对，就是得给他点压力。于松芳最近正在跑申诉的事儿，跑得还挺上劲儿的。他你不用管。现在咱们就是要集中力量啊，打赢名誉权这场官司，而且要借这个声势呢，低价卖楼。我知道。就是要在他申诉下来之前把楼变成现金，那会儿怎么转都好办了。对，快走啊哥，你瞅你胖的，来来来，楼你都上不动了你。说我，你瞅你这熊面跟我差不多。
哥，哎，我在这租个房子，准备开商店。哎，你帮我参谋参谋。这儿啊，这么大，来来，嗯，这么大啊。哎，哥啊，我们董事长说了哈，如果我租，他按最低价给我打7折，那还不赶紧接下来，多便宜啊！哎，那我还没想好干啥呢。你说卖那个盗版光碟怎么样？他那可是2倍的利啊！你找抓的吗？那这也是啊。这要让人抓住了，就得赔好多钱。哎，哥，要不咱开个大发廊啊，弄他20-30个小姐，咱就给他往门口一坐啊，那钱哗。我怎么听你这么说，全是玄事儿啊？你说你现在人五人六的带个领带，你干点正经挣挣钱不行吗？哎呀，那不需要赚点钱吗？要不这样吧，哥。咱俩合伙啊，周婉一说了，只要能把你拉进来啊，他那房租还能往下降。哎，给我下套是吧？哎，哪能啊，我告诉你啊，别跟我提周婉一，我现在都怕他了。哎，董事长，你找我？这是出租小区地下室的协议书。这本来应该在你那儿的，怎么上次开庭的时候跑到张耀辉那儿去了？这是在我那儿啊？他怎么跑这儿来了？我听说小区的业主们向你要过这份协议，你开价20万，有这么回事吗？董事长，我那是跟他们闹着玩呢。我，哎，你不会怀疑我吧？就因为张耀辉手里有这份东西，我现在地下室的租金100多万，我全部都得退回去。那这事儿真严重了，那他确实不是我干的。是不是你干的现在也无所谓了，公司已经决定让你停职检查，一会儿你就去办一下交接手续。董事长，我可是为了你才让人绑架的啊，差点连命都丢了，这一回来你就对我这样。你是为我被人绑架的，那你也是我把你救出来的，咱俩扯平了。你，董事长，董，好，我走，你不要后悔啊。你可千万不要后悔。是我回来了。怎么了？啊？我回来你不高兴啊？哎，你也不问问我，在那儿怎么样？路上出没出事儿？啊？你在人家住的怎么样啊？根本就没去他们家。他呀，在县里等我们。我们在县招待所订了一个房间。我是单人住的啊。他现在怎么样了？哎，不怎么样啊。这人不能生病，这瘦的呀。哎，我跟你说，他过去那是我们学校的校花，
我们谈恋爱那会儿，多少人在追你。那帮人又在小区里开工了，那庞奈那老伴摔晕了，现在还没醒过来呢。那现在送哪医院去了？这我也不知道啊。这庞奈找周婉仪算账去了，一大帮人呢。秀婉，别再打起来。你等会儿啊，我跟你过去。是啊，所以我这来不是接你来了吗？放。董事长好，董事长好。周婉仪，你站住！走。有什么事情，你们慢慢说。你现在想慢慢说了，你晚了。那公安都说了，那问题没解决之前是不能开工的，你知不知道呢？你知不知道呢？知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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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事儿还在法院里告着，你就敢开工？反了你呀、啊！可不、啊，还叫保安打人呢，太不像话了！你太不像话了！太不像话了！保安管理不力，我已经把武大元免职了，你们还想怎么样？徐母鸡，有一个三千里，对，三千里徐母鸡，那是好像看最早的一个动画片。哦，哎，坐坐坐坐坐，坐，聊什么呢？聊哈利波特。哈利波特，你们接着聊啊，来，坐席。哈利波特。哎，中央银行出了点事儿，保安和小区的人打起来了，你去处理一下。我去不了。为什么呀？我这不忙着呢吗？你们那不是聊天呢吗？聊天怎么了？现在不是午休时间吗？今天呢，不把事情说清楚就不行。对对对，就是。周总，局长来了。
区长您好。大家坐吧。区长您坐。好。大家都伤得重不重啊？我查看了一下，双方都有受伤的，但不太严重。什么双方都有伤啊？是你们黑保安打人呢？没错，就是打人，就是打人。你们这小区是怎么回事？一件事没解决，又一件事。我们管理不好，我们有责任。主要还是有人蓄意捣乱，强行冲击办公场所。哎，你别血口喷人呐！好了，谁也不要再说了。马上现在先开个现场会，就这件事儿，区里三点意见：第一，不管什么事儿，能协商的协商，不能协商的上法院，谁再出现问题，从严处理，触犯法律的，一律法办。第二，你们那七号楼空气污染的问题，不管是谁的责任，也不能影响居民健康。能不能先让居民搬到别的楼里头？以后谁的责任谁来解决，好不好？那这样的话，我们的风险挺大的。有风险还有区里吗？你总不能老让人家住在那里吧？那好吧，那我们就照区长的意见办。这事儿就这么定了，好不好？好。有些事情已经进入了诉讼程序，您看，进入诉讼了就按法律办，这没什么好讲的。谁再出问题，我就找谁。就这样。谢谢你啊，谢谢啊，慢点，慢点，今天多亏了你呀。怎么样？没事吧？没事啊，没事。不管怎么说。这回七号楼的事儿，咱们算有着落了，是吧？是吧？对。那也得跟周婉一样没完。对，就是。看见没有？咱可千万不能再打了啊！他们干违法的事儿，咱们不能违法。哟，大家都在呢。哎，怎么样？哎，回来了，张哥，我刚从法院回来，他说咱那个名誉权案子后天就二审了。是吧？又二审了。又二审。咱们是二审，后审。张律师，二审。咱们还得输吧？法庭上可能会输，但实际上咱们输不了。真的，真的，就看咱们啊，给不给周婉仪一个机会了。你还给周婉仪机会？白打了啊！你还给周婉仪机会呢？我知道周婉仪救了你，可是你别忘了啊，你可不能以权谋私，要不你对不起我们大家伙儿。对对对对，就是这个，对吧？这哪能啊？今天张晓辉挨打比你们都多。绝对不可能，不是以权谋私，我在想啊，咱们应该做到仁至义尽。周总，你找我？来了，坐吧。这是你这个月的奖金，给你个特别奖。多，要是干得好啊，以后还会更多。谢谢周总。杨逸飞是你男朋友啊？我认识他，这小伙子不错。你跟他说，名誉权的事儿啊，我不怪他。让他劝劝张耀辉，有些事儿啊，别那么认真。太认真的人啊，没什么好下场。回来了，哎，真好看。怎么样，我的眼光不错吧？还行。今天呢，今天总经理给了我一个大红包。哟，是吗？哎，你们经理谁呀？周婉仪啊。周婉仪，你怎么跑到他那个公司去了？你知不知道他现在正在告我们呀？我说了，说这事儿啊，根本就不怪你，还让你劝劝张耀辉，差不多就算了。
你老实告诉我，他给你这个红包到底是什么意思？是不是做收买我的活动经费？人家收买你干什么呀？真把自己当人了。哎，我。战哥，嗯，我这一直以为啊，我跟这许丹红啊，挺山盟海誓的。嘿，你猜他昨天跟我说什么？啊？什么？他去了周婉仪底下的分公司，周婉仪他为了我啊，为了我，还给他一大红包。哎，我说，你们这里边没别的什么乱七八糟的，什么不会出什么事吧？要不是我是睡不着觉的嘛。我这一想，你说这许丹红要是一开始周婉仪派来的美人计，那我这不是赔了夫人又折兵吗？我这个，瞧你熊样，还跟你是美人计，别瞎说啊！我看这孩子挺好的，不像你说的还什么色情间谍。要不说也是呢，这我这一想啊，这原来我要不好好表现，这我还很难追到手呢。我这个，哎，我跟你说啊，弄不好周婉仪也怀疑他呢。怀疑他是咱们这边派过去的，打入他们内部的呢。照你的意思，他是双料间谍。你没事吧？你是不是看片子看多了？不过你还真是得注意点意啊。你呀，真的先对他观察观察，别什么话都跟人说，嗯，知道吗？尤其他屋里说的话，你出门就不能再说了。哦啊。回来了，啊，回来了，熨衣服呢。嗯，哎，你们那个案子是不是快开庭了？啊，周婉仪告诉你的吧？他没向你打听打听我们的战略战术啊？他打听，我哪知道啊？再有一个，我根本就看不着他。是吗？哎，你们还有战略战术呢？那当然。什么战术啊？基本上就一句话。周婉仪什么战略战术啊？我哪知道啊？你不帮我们打听打听他的战略战术，反倒帮他打听我们的战略战术。谁帮他打听了？人家不是关心你吗？哎，真的，有战术吗？现在还不能告诉你。待会儿啊，该传到周婉仪那儿去。好啊，你怀疑我？你不告诉我，我也知道。一会儿啊。我就给周婉仪打电话。你说，我们什么战略战术？你们什么战略战术？你还不知道？哎，间谍战开始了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哎呀，怎么了这是？这水箱开锅！呵，哎呦！这水箱开锅差点烫着我。哎哎哎，人都来了，先给盖上，先给盖上。不行，不能盖，这水箱都开锅了。都来了，盖来了。盖上，不能盖，这盖掉走不了了，这车。哎呀，真不好意思，还让你们先等我。天哪，你这车怎么了？冒烟了。天太热，天太热。嗨，你们要是给我代理嘛，我还可以给你们换辆新车。可惜是给林东元啊。来来来，先进屋吧。哎，里边请，里边请。啊，把车修好了，
哎，张哥，林义泉二审的案子马上要开庭了，这回肯定又是两败俱伤。上次你也这么说，那最后结果还不是你们自己一败涂地呀？这回可不一样了。我要是你呢，就不会上诉，因为这事情很简单，你什么文章也做不了。赶紧把我车修好了。坐吧，坐吧，张晓辉，我就知道你们想调解。你要是答应我那几个条件，我可以给你这面子。你们弄错了，是我在给你们面子。这是最后一次机会，如果错过了，我保证你们一定会后悔的。我知道你们会趁机做宣传。可是你们也不想想，一旦我们胜诉，电视报纸会支持谁呀？我不信他们敢跟法院去对抗。张爱辉，这件事情上你还是客观一点吧，法院肯定会维持一审判决的。反正该说的我说了，该做的我也做了，该让的我也让了，我也算是退避三舍了吧。你不要说的这么仁至义尽，好像你非赢不可了。是啊，把杨逸飞叫进来，一块儿喝杯茶。明天一判决，你们就不好意思再来了。今天可热闹了，都是咱们居民招呼来的。好，哎呦，张律师啊，你看，各位啊，咱们今天这样，不管输赢，只要效果，27个人轮流当被告，一个一个的上，从声势上，咱们就压倒他。走，来，走，走。马上就要开庭了，你估计结果会怎么样？我们充满信心。可是有些居民反映，他们正在就房屋质量起诉你。说你的小区确实有很多问题。任何一个工程吧，都会有它的一些问题。我想这些问题呢，只有通过法律的渠道得到解决。我相信，对于那些违法的人，法律会给予严厉打击的。原告方已经明确表示，他们有必胜的信心。请问你们怎么看？我想你也看到了，这么多不同的小区居民都来声援我们，这说明在房地产市场中，有些问题已经到了非要解决不可的地步。所以我们也请求法庭能给全市人民一个公正的判决。如果败诉了，你们会接受法庭判决吗？那当然了，不过我想告诉你，任何侵犯别人利益的人都会付出代价，包括周婉仪。那您能明确地告诉观众，您准备让周婉仪付出什么样的代价吗？我想让他知道，除了胜负之外，还有个人心。谢谢。全体起立，现在开庭。开发商周婉仪诉业主侵犯名誉权一案今天再次开庭。据上诉方律师张耀辉透露，他在法庭上将采用人海战术全面轰炸，而周婉仪将被迫死守阵地。被上诉人，请你们对上诉书答辩。审判长、审判员，本小区的全部工程都是经国家指定部门验收合格的，而原审被告在房展会上散布的材料中竟多次出现不合格工程、伪劣工程和黑心工程等等字样，严重侵犯了我方当事人的名誉权。我们认为一审判决正确得当，应予维持。被上诉方当事人，你有什么要补充的吗？有补充。我想讲一件事情。小区快要完工的时候，有一天晚上下大雨，我不放心，
我就到工地上去看看。结果我看见几个人在那儿拆刚砌好的围墙，我以为那是偷砖呢，我就赶紧打电话给保安。结果保安告诉我说，那不是偷砖，是因为工人们发现围墙偏离了5毫米，他们要推翻了重新再来。我说5毫米不要紧吧？他们说不行，我们有标准。还有一件事，有一天我到工地上去，我和工人们一块吃中午饭，我看见一个小民工在那儿一边绑着钢筋一边哭，我就过去问他，我说你怎么不吃饭呢？他说我绑的钢筋距离大了2厘米，队长让我全部改过来，什么时候改好了什么时候才让我吃饭呢？我就到队长那儿去跟他求情，结果队长说什么？他说不行，如果我不要求严格一点，以后这样的错误还会再发生，那工程质量就没有保证了。这样的事情还有很多很多，我不可能在这儿一一的陈述。如果说天下没有完美无缺的工程，我承认我们还存在这样和那样的问题，我们也愿意改好。但如果说我们这是黑心工程，这首先侮辱的不是我，这侮辱的是那些尽心尽职的工人们，这是我绝对不能接受的。上书房代理人，你们还有什么要补充的吗？我深深地为工人这种敬业精神由衷地感到敬佩，真的。向工人老大哥学习，向工人老大哥致敬。可相比之下，我更对开发商这种贪婪感到震惊。工人们用心血、用血汗购置的建筑，却被你们缺斤短两地卖给了业主。有的业主是把国家的补贴和毕生的心血全给了你们，买了房子，可得到的却是什么呢？一个不能入住的、有污染的建筑。有一位业主的孩子，就因为住进了这样的房子，至今高烧不退。我身后还坐着这么多业主，都有话向法庭说。我先说，审判长，周婉仪说她的房子是合格建筑，可是我们请人鉴定的结果却是有害气体超标了20几倍。周婉仪，如果你盖的房子真是合格建筑的话，你敢搬过来自己住吗？审判长，刚才发言的几个原审被告都在重复同一事实，没有必要继续陈述。审判长，每个上诉人都有陈述自己要求的权利。重复部分请简练一点。哎呀，我有一个问题，周婉仪已经拿出了验尸后合格的全部证据，你仍然认为她在法律上是站不住的吗？我觉得合格工程并不见得就不是黑心工程。当初这个小区销售的时候承诺有绿地，现在绿地去哪儿了？就好像人安了轱辘一样，不知道推到第几期工程去了。现在的绿地的地方是一个楼，堵在小区里边。他们销售的时候还承诺说有人工湖和鸭子，湖里可以养鸭子。现在湖也没有了，鸭子也没有了。请问你对结果有什么样的估计吗？对方律师企图以27个原审被告的连续发言来影响法庭，但我想这是没有用的，结果肯定是驳回上诉，维持一审判决。你真的这么有自信吗？如果结果相反，你会怎么样？那种情况不会出现。上诉方自行统计的数据不具备权威性，据此散发的资料侵犯了被上诉人的权益，因此本庭决定驳回上诉人的上诉，维持一审判决。本判决为终审判决，现在退庭。你说咱们官司能赢吗？肯定能赢。哎，你们看周总回来了。哎，周总，周总，你好，周总。怎么着，周总？听说咱们上了？哎，你们没看电视啊？哎，我看电视转播呢。上了吧？大获全胜。这一胜，咱们的楼子也哗哗的往外卖呀，弄不好奖金也要提高吧。
奖金的事儿你们就放心，只要销售做得好，我给你们大幅度提高。好，好，咱们赶紧看电视去了，快点。哎，你们看，这不周总吗？你看，哎，是周总吗？是，后面还有吗？有，哎，你们过来看，快，这不周总吗？周总真行啊！如果结果相反，你行啊，真行。那种情况不会出现。周婉仪打这个官司的目的是要为小区恢复名誉，加快销售。张耀辉明知赢不了还要上诉，是为了引起社会对这件事的注意。那么谁达到的目的更多一些呢？从庭审上看，张耀辉巧妙地利用了他当事人比较多的优势，夺取了法庭上的发言权。虽然判决上输了，但是在宣传上达到了目的。而周婉仪的战术是以情动人，虽然也得分，不过从整体上看可能还是吃亏了。怎么说咱们吃亏了呢？看到我们在互联网上的调查，今天的判决以后表示还会在这小区购房的网友共有266个，表示不会在这里购房的网友有1700多个。正如嘉宾所说，周婉仪表面上赢了，但在舆论层面并没有占到优势。本台记者陈晨报道。两审我们都赢了，本来应该给你们俩庆功的，可是网上调查的结果是这样，我一点心情都没有了。要补救也不是没有别的办法，你如果真能把小区居民的住房问题解决好，这舆论肯定会转过来的。当初真应该听你的，起诉后马上和解，舆论上我们还能占上风。你只要把房子的问题全部推到林东元的身上，然后你再拿出一点钱做个好人，你的形象马上会转变过来。吴景国给我出了个主意，他说让我拿点钱出来安抚人心。这话有道理啊，咱们的目的呢就是为了卖房子，只要能把房子卖出去，就是花点小钱那也是值得的。哎，你就大胆的干吧。那我先动林东元，用他来牵制住张耀辉，这样呢我就可以集中精力卖楼了。这倒是个好办法。真是，你怎么到这儿来了？医院说可以给你办出院手续了。我知道，我早就应该出院了。申诉的事儿怎么样？我前两天和宋芳去见了一下陈法官，他说提审的可能性很小。算了，还是我自己出去跑吧。啊，怎么样？你这两天还行，没事儿。张法官，哎，哟，是你们两个呀、啊？来，请坐，坐坐。罗世文的伤情已经稳定了，这是医院的证明书。我们希望能够尽快审判林东元，不能再让他逍遥法外了。我们商量一下。好。就这样吧，谢谢你们啊，谢谢谢谢。谢谢您了，哎，周末好的回来再看。好好，谢谢您，谢谢谢谢。再见。林动员得回看守所了，他的案子要开庭了，走吧。先开庭吧。
小林。我不说了吗？先开庭，别怕。现在宣判，全体起立。根据《中华人民共和国刑法》，以伤害罪判处林东元有期徒刑一年。把被告带出法庭。如果你们这么判的话，我们还要上诉。又要上诉啊？这名誉权的案子你要上诉，那可就输了啊！请坐。罗世文到底是自己摔伤的，还是被林东元打伤的？这个事实还没有弄清楚。还不清楚啊？那是你自己啊，不愿意承认。罗世文肯定是自己摔伤的。有些细节啊，你永远都弄不清楚的。可这是我的案子，我必须把它搞清楚。那好，你就上诉吧。林东元的案子，我劝你退出来。我已经退不出来了，而且我也不想退出来。你知道吗？名誉权的官司打下来，很多人都说你忘恩负义。周总，我是对不起你，可是你知不知道，你影响了多少人？就你盖的这些楼，老百姓好几年过不了好日子。房子对于中国老百姓来说，那就是命根子。他们对你的这种所作所为恨之入骨，难道你真的不明白吗？所有人都可以骂我，唯有你不能。我可能对不起很多人，只有你，我是以德报怨，仁至义尽。嗯嗯，凉凉。哎，爸。齁甜齁甜的。哎，孟小山还在老家呢。他说他姐姐病得厉害，但是多待几天。他这人是不是特厉害呀？不知道。你怎么关心起他来了？吴建国从他姐那回来之后，整个就跟变个人似的。每天总是发呆，跟我的话也不多了。喂，嗯，你说他俩不会有事儿吧？这孟小兰不是得了肝癌了吗？就算他跟吴景国旧情复发，也不可能了吧？他人在我这儿，可心在别人那儿，这有什么意思？不行啊，你们俩得分开一段时间。哎，不，算我没说啊，大主意还得你自己拿，绝对没有挑拨的意思，绝对没挑，就拨了一下。
些鸡毛蒜皮的小官司，是有味儿没有味儿，更不管有钱没钱，有车没车，有房没房，我就是爱帮忙。我就见不得那些大爷大妈，街坊四邻遇到了难事，哭天抹泪找上门来。我怎能该帮的不帮，该管的不管，人心往外推，我是更见不得。坏人横行，逍遥法外，花言巧语还要把人拉下水。我脱上几层皮，我撕上几回。我握着那铁证是法王恢恢，管教他插翅难飞。无所谓，我是谁？我呀，有一个很冒险的大计划，我想跟你们商量商量。张哥，七号楼他们撤诉了啊。谁要撤诉？哦，周婉仪去了，说只要撤诉，什么条件都答应他们。